P30 Pro 主板漏电，乖，这主板漏的有点大呀。从目前的这个电池鼓包来看啊，能看到吗？鼓得太猛了，我等下把它担心它炸起来了，我先跟它放气。OK， 挑个洞，它不至于顶断这个排线啊。然后现在我把气直接跟它放掉啊。好了，这个漏电应该是跟这个上个老六修的导致的，把人家电池都修鼓包了，我也是服了他了。为什么说这个漏电是跟上个老六修的有关系呢？你看，它是直接从二端上面借电给触摸 3.0。如果触摸 3.0 是电源损坏，那么它现在就是这根线导致的漏电。扣上去，我们看漏多少？扣上去漏264。那么我现在先把它断了，看一下啊。完了，电源被它搞烧了吧？好，我们现在直接解决漏电。解决漏电那就是很简单了啊。OK， 通电之后漏电，来热成像，不是电源啊，这里相机供电网干烧了。然后我们是断了它的介电啊。TP 的3V0是电源直供的，直供给这个角的，但是它是借的二端直接拉过来的，所以那事已至此，我感觉直接跟它再换个电源，再换个相机供电管，然后等一下装机之后触摸行不行？OK， 电源和相机供电我们一并更换完毕，那么现在就是要试触摸喽。哎呦，完了！现在这电流肯定不对啊，应该是二端短路啊，二端短路应该是电源是坏的。好了，电源问题啊。然后现在装好电源之后，我们肯定是要看电流，刚才那个电源是坏的啊。来，准备走。好，刚才那个电源确确实实是坏了，现在更换了一个电源之后，二端不短路了。好，我们先看触摸 O 不 OK 啊？我们已经把触摸介电的地方给它断开了，那么现在触摸 O 不 OK？ 为什么触摸还是不行？现在的问题在哪里呢？然后现在应该是他做了隔离啊。好，来触摸，现在行不行？可以啊，触摸 OK。然后现在电池不行啊，现在电池烫的不行哦，我现在加大电压了。OK，